你知道猴子有多贪吃吗？在景区内，不把打火机当成饮料，抱着打火机好一顿啃，非要把里面的液化气给倒出来，结果可想而知，忙活半天终于啃开，结果打火机应声爆裂，猴子吓懵了，旁边的小猴子也被吓得不轻，这啥玩意儿竟然还会响。类似的搞笑举动层出不穷，把游客的啤酒当作是饮料，趁着游客不注意，偷偷把啤酒喝光了。酒精上头后，猴子不胜酒力，直接瘫坐在地不起。看他这负醉醺醺的样子，是不是像极了喝醉酒的醉汉？猴子不仅贪吃，还很是好奇，见到什么都想去看看。主人买回家一盆螃蟹，猴子又来凑热闹了，主动靠近螃蟹想伸手去抓，结果把螃蟹给惹毛了，举着大钳子对着猴子耀武扬威。这还不是最惨的，下面这只猴子想去吃螃蟹，结果被暴躁的螃蟹好一顿夹，猴子左右手倒替着，生怕被夹疼了。这画面莫名觉得有点搞笑。而在这边，一只好奇的小猴子看向主人开椰子，明明很想吃，却又害怕主人手里的大砍刀，每一刀下去猴子都在找地方躲藏，这猴子未免也太逗了。